大家好，我是党。大家好，我是朵儿。欢迎大家来看学长的咖啡充值攻略。那学长的频道呢，在每周四更新咖啡薪资以及开箱文。所以如果各位对咖啡有兴趣的话呢，欢迎按下订阅哈，那就可以看到更多薪资哈。那我们今天还是非常开心的哈，请到朵儿。好，上次跟大家聊了非常多关于居家感官训练哈。那我们现在要进更进阶的，但是呢，其实也是一个很棒的一个训练，叫做杯测。是，对哈。那我们今天朵儿跟大家带大家做杯测，以及告诉大家说，居家杯测哈，可以怎么样更轻松，而且同时间又很有效率的让你的感官进行一个很大的成长。OK， 好，尽量的讲。好，谢谢学长。那首先呢，杯测这个名词可能对于大部分的咖啡从业人员来说呢，并不陌生，但是可能也没有机会接触过，那我相信对很多的家用消费者来说，则是根本没有听说过这个名词。所以一开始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什么是杯测。那顾名思义呢，它其实就是用标准化的一个流程，包含都是用同样形式的杯子来进行咖啡的测试，就是它的基本定义。所以呢，一般的消费者如果在家里，你也想要透过杯测来认识、更了解你手边有的咖啡豆，其实非常简单，你只要有六个小道具，你就可以来做这件事情了。好，首先呢，就是长得一模模一样样的杯子。杯子。杯测杯的话呢，其实像今天带来的这个是最简单的，搞不好很多人家里已经有了，它就是那种 IKEA 的玻璃水杯。我都念 IKEA 那个。对，好。那它不管是在台湾的 IKEA， 或是瓜地马拉的 IKEA， 或是美国都长一样。所以像我真的这个通俗性好像全世界最强。对啊，对啊，比任何杯子杯都强。所以你不管在哪里打破，你都可以很快速的补货。然后像我们在台湾或在瓜地的杯测室，我们就都确定是用一样的杯子下去杯测，就又少了一个变音的存在。这样听起来，除了它便宜好取，真的是全世界有通用性还不错。对，就是标准化最重要的，记得杯测就是标准化。OK， 好。那如果家里没有IKEA水杯也没关系，这些其实都是我们在食物上面会拿来用杯测的东西。像这个很可爱，它容量超小，就150ml。然后是我2018去巴西的 COE 的时候带回来的玻璃杯。他们要用这个吗？对，他们的 COE 标准杯就用这个。他们现在有长得很像的，有冰淇淋杯。对，冰淇淋杯其实蛮像的。家里有冰淇淋杯也可以拿来用，所以只要一样嘛，所以容器一样就行。对，好，讲一下其他的。好，那像这个呢，是近几年出现的，就是 Matt Purger Barista Hustle。一种塑料的杯测杯，那它的好处就是呢，就是它很轻巧，可以堆叠，不怕打破。它有一个致命的缺点，就是因为它太轻了，所以它放在桌上，我们在注水的时候就曾经发生过，就是那个水注出来太强，它就整杯翻倒给你看。现场一片混乱。现场对，但是它还是有很棒的优点嘛，所以也还是分享给大家。OK， 好，那这种就是大家常看到的杯测碗。对，这个就是很常见的，其实也跟家里的瓷碗很像。你可以去关注的是，注意的是呢，第一个是它里面的颜色。白色的话，你就是对于颜色会更直觉看到它的不同。所以像有些比赛，它里面是用深色的，选手才不会一眼看到那个咖啡就知道。黑毛感，就让你的视觉 的影响也屏蔽掉。对，那像这种比较厚的呢，就是它的保温性会比较好。所以如果你喝得很慢，你想慢慢享受，你可以找这种比较厚的。如果你比较急性子，就薄的。薄的，它降温就会比较快。所以其实也可以买这些，如果愿意的话。那如果你觉得麻烦，或是预算不够，对，买这个也不错。我们家都用那个杯测碗来当水果碗，也是很实用。OK， 这个是多少 CC 的？这个是180。180。所以像我们今天用的这个粉水的比例呢，我们抓1:18，所以180就很好记，它一杯就是10克。OK， 非常好记，就10克，然后100倒到满嘛。可以倒到满，就180。好，第二个呢就是汤匙，杯测匙。那像这个就是我们平常呢，就是杯测匙们会用的杯测匙，你可以看到它是圆形的，那它的这个匙面呢比较深，所以可以让你一次就舀起你需要的咖啡的量。对，但是如果你家里没有也没关系，
总是有吃饭的家伙，对吧？也可以，也可以。嗯、好，那这是一个负面的案例，就是尽量避免使用像这种它的边边很厚、嗯，因为很厚你就不好吸。嗯，然后或者是太大，你就根本伸不下去。嗯，很不好，不方便。很不方便，就是薄一点的便便薄一点。啊、嗯，像这种小小的、很轻巧、嗯，然后薄薄的，嗯、就很像妈妈在煮菜、炖肉的时候、煮汤的时候，有没有？所以舀一小口起来，然后这样。觉得好吃，觉得好吃哈，够咸，就这个概念，就是这个概念，是好。然后第三个需要的呢，嗯、就是咖啡豆本人，对，粉豆，粉豆，嗯，好。那因为我们今天是特别为 VV 学长准备了五支，我们来测测看不同的瓜地马拉豆子，嗯、所以我就是带了五个，嗯，都是瓜地马拉。但是不同产区、嗯、不同品种的豆子、嗯。那如果是一般的消费者、嗯，你在家里，你第一次想要来准备杯测，然后你想要提升那个有趣的程度，嗯、你可以选择不同产区的豆子，它差异会大一点。嗯，差异会比较大一点、嗯，或者是不同的处理法，嗯，日晒、水洗、密处理，好，都喝喝看，我就会感受度会比较强。对，太接近比较累了，比较累一点。嗯、OK， 好，所以豆子几支都没关系哈。没关系，好，第四个呢就是秤、嗯，因为我们就是在每一个杯子都长得一样的状况下、嗯，我们的粉水比也都要一致。嗯、放心，我的粉丝们每个都有秤，我们粉丝超爱买秤哦，买到不要不要的，对，好，所以秤不用担心，就是要精准啦。对、哦，我们的分水比较精准，所以记得要电子秤。这边的话，关于秤有一个小黑洞要补充一下、嗯，比如说像我们平常用的杯测杯，它虽然长得一模一样，嗯、每一个可能都还有细微。几克的差异，对，所以你在称的时候呢，你每一杯豆子一定都要独立称，嗯，然后用同一个杯子下去做称量的动作，嗯，以防它杯子会误差，对对对 对, 對, 對，所以要尽量精准。好，第五个呢就是磨豆机，嗯，好，那关于像杯测它需要的研磨刻度的话，其实它也有它严格的一个定义，嗯，但我觉得平常大家在家里呢就不要这么的紧张，嗯，它其实。比你手冲，如果你习惯手冲，那你也怕调来调去那个刻度会跑掉的话呢，嗯、你可以先从你习惯的手冲的部分开始来做研磨，嗯、或者是你可以把它再调的稍微细一点点，下来做杯测的这个尝试。嗯，应该是正常，就是手冲再细一点嘛。对，再细一点、就差不多了。那如果你喝起来觉得太淡，就再磨细一点嘛。对，没错、所以其实就大家还是以大家以喝的习惯，嗯，那个浓淡还是个人口味了。所以如果在居家的话，你就以手冲再磨细一点啊。如果你觉得太浓或太淡，再调一下。对 ，OK， 好，调整，这样简单就好。好啊，第六个呢就是计时器。嗯，那其实因为大家手边都会有手机，所以这个就可要、嗯、很简单，可要很简单。所以上六个东西。哎、okay. 欸，就讲热水壶吗？好，那热水壶的话呢，其实如果要省事的话，你家里有定温壶。嗯，定温壶会是最理想的。嗯，好，那我们通常呢，就是杯测的温度，我们大概在94度左右的这个温度下去做杯测、嗯。那一样，你也可以按照豆子的状况或者是你个人的喜好下去微调它的温度、嗯。所以其实用什么壶都差别不大，都没关系。不同的壶都有差别。对，但是如果你在居家，就是用你手上有的。对，就用你手上有的。那关键还是在一致。一致性嘛，比如说这五杯我都用同一个壶啦。对 对, 對、哦。虽然你可能大口径的壶跟小口径的壶有不同，嗯，但是今天这一场就是都一样的壶。对，都用一样的壶。哦，这才是比较核心的哈。嗯。OK， 好，那所以器材前置做完了。嗯。OK， 好，那我们就直接开始杯测了吗？那我们刚刚就是已经用全部一致的，就是粉水比、嗯，每一杯里面都是10克的咖啡、嗯，然后研磨之后呢，放到这个杯子里面。嗯、那杯测里面有几个重要的环节、嗯，首先是干香、湿、嗯、香、嗯，然后啜吸的时候你会感觉它的风味、余韵、酸质、甜度，跟最后你的整体感受。嗯，那我们先来讲干香。嗯，干香顾名思义就是刚研磨完之后的这个新鲜的干香气。嗯，那我们如果是在家里的话，你可以像这样子拿起来，稍微轻拍一下，对，释放一下它里面的气体，然后鼻子凑进来闻。对，那有时候你可以稍微轻轻的摆你的头，让你的左右的鼻孔都可以吸到这个新鲜的香气。对，那这就是鼻前嗅觉的部分。鼻前嗅觉，鼻前嗅觉。好，那像通常呢，我就会从干香的时候就会开始写笔记。嗯，然后如果一开始在练习的时候呢，也不用紧张，就是写下你第一个闻到感觉的香气是什么。嗯，
然后甚至我之前去布鲁克林，就是纽约那边学过一堂很酷的杯测课，然后讲师他说，包含连你想到什么颜色，都可以写下来，反正就是任何的印象，任何的印象。对，我会觉得颜色这个超有 sense 的，因为你闻到黄色或是红色，那它可能对应到的是花卉，红色水果，黄色水果，红色水果，对，没错，它通常都是合理的嘛，因为你会浮现出那个印象感，没错。什么红糖、黑糖哦，有可能。对，如果有闻有，反正闻到什么就写什么嘛，哈。对，没错。杯测初学者来说，需要也鼓励大家，就是你如果像有时候学生会很怀疑说，就像我今天闻到姜丝鱼汤，可不可以写？当然可以啊，多棒啊，对不对？相信自己的感官，同学们。就是姜味嘛，蛋白质熟成的味道啊，一些香料味，可能组成就是姜丝鱼汤。像我也很常写，想到卤肉饭。香料、八角，没错，然后蛋白质熟成、胡椒、哦，所以就是你闻到什么觉得很像就写进去哦，这是最重要的。OK， 好，这是干香的部分。对，那我们接下来就是湿香，在湿香前呢，我们会先注水。然后重要的是有两个，第一个是注水的时候，你开始计时4分钟。注水之后呢，4分钟破渣。然后第二个就是你注水的时候，每一个都要是一样的方式。所以注水大家要注意一下哦，就是我们给水尽量。大水也好，小水也好，都一样大，好，一样的。开始喽。对，好。搞得害我很紧张。这是你今天吃饭的家伙紧张什么？好。对，注到满杯。对。好，都可以注，我让你。感恩。对，因为这样要一致。这样一致性啊，哈，因为给水确实是有点差异啦。所以尽量我们就是同一个人给水。虽然居家是比较轻松一点，但是有时候可以做，反正你只是举手之劳的，就尽量让它一致性比较高一点点。对。那当然，你也可以想要进阶，你可以来玩玩看，同样的豆子，然后不同的注水方式，或者是不同的注水壶，会不会有差异？对。OK， 好，所以这样就是已经在注完水。然后等待4分钟。那这个时候通常我们也会来闻一下它的湿香气，就是咖啡粉接触到热水之后出来的香气。然后小心不要烫到你的鼻子。有没有说真的会下去呢？会是上一个黑点这样？所以这过程其实每一个环节都有一些感官的。可以闻到的东西嘛？对，干香、四香，然后之后的品饮，因为你可能就会开始渐渐的一次又一次加深你的印象。像今天带来的虽然都是瓜地马拉，可是它大概有一些主轴的调性不太一样。所以其实我们刚才掌握这些东西就已经很厉害了嘛。光闻到你觉得有明显有差异，对，你就也大方向先抓嘛，喝过，那如果你喝过可以再细腻到什么喝过，那更棒。所以其实前期这样就已经很厉害了。对，没错。OK， 好。当然最前期都还毫无头绪的时候，就最简单的喜欢不喜欢，香不香？对，香不香？会不会怪怪的？也没关系。对，真的很重要啦，就是尊重自己的味觉。对，反正多练嘛，多练就会强。对，多喝就会是你的。对，因为我们常常有时候我们跟学生做杯测，他们也是一问三不知，很烦恼，但是也不用烦恼。OK， 时间到了。OK， 那我们也会另外准备一杯热水，因为你的杯测池在碰触每一杯之前呢，你都要过热水，才不会把上一杯的味道带到下一杯去。对，好，那现在来教大家破渣。那破渣呢，顾名思义，就是你把上面的这个湿粉尘拨开的那一瞬间，去闻冲上来的第一股湿香气。对，湿香。好，所以那学长，等一下第四杯跟第五杯交给你。可以，那我们最简单的破渣就是在表层画3次。好，我来示范。好，1、2、3。对，然后最重要的呢，一致。好，所以三杯呢都要是一样的破法。1、2、3。你要 stand by 喽。1、2、3。好，1、2、3，洗一下汤匙，一
二、三。OK， 完成。耶、yeah, ，那我们接着就捞渣，把上面的这个浮沫呢捞掉、嗯，等一下才不会影响你，就是喝的时候会喝到渣渣。嗯。好，就有两个汤匙嘛，哈。对对对，有两个汤匙，然后。家里如果没有这么多汤匙，就大家方便就好，方便就好。然后其实呢，你家里如果有那种煮汤，大汤匙，大对大汤匙大条羹、嗯，你可以直接就是一匙就把上面的就是渣捞掉，对对对、嗯，反正形式不是那么重要，对对对，就是你喝起来口感干净就好，你只是要把它捞掉而已，对你也不需要那么烦恼说，一定会怎么样，捞起来帅不帅哦？但是这个帅不帅其次啦，重点是练习嘛，对不对？嗯嗯。好，就是捞得干净就可以。没错，捞渣是非常疗愈的一件事。对对对，像洗马桶嘛，把东西洗干净的感觉。对，差不多。好，好。好，那捞渣完呢？通常这个时候咖啡它还很高温、嗯，所以你要啜吸，你要喝咖啡的时候，你一定要很小心，就不要被它烫到了。嗯，那我们在就是杯测的时候，有时候会用这个地方，去稍微轻碰那个咖啡杯，知道说，现在水温就是是不是降下来了？嗯，是哦，就是妈妈的技能嘛。对，就是那个小朋友要喝奶了，泡完奶奶的时候摸一下、滴一下。对啊、哦，真的是任何的技能都是出自于需求。是是。OK 好、哦，好，所以就我们要等到它比较不烫口的时候、嗯，我们才开始喝嘛。对 ，OK 好、哦，好，嗯，那有没有比较指定的温度？大概几度？其实。对于杯测来说，没有很严格的规定你要在几度喝、然后这个也跟每个人的耐受程度有关，因为有的人就是铁舌，有的人就是猫舌，所以像我们在评测的时候，你会看到每个人的节奏都不太一样，但有一个要提醒大家是，尽量在高温的时候多去尝试它，因为毕竟大部分的风味跟它的展现是在高温段的时候，那但是呢，我们刚刚说杯测它前后大概就是20分钟，你尽量让自己在高中低温的时候都可以喝到，会是很有趣的一个体验。这个了解它的一致性，就是从不要到中文的时候味道就崩掉了，对对对，或者说就它瑕疵味就出来了，嗯 ，OK 所以有时候也是因为有时候不同温度有不同的味道嘛，对，有点差异性哈，没错，所以就是从高然后放一下子，嗯，然后到中温，然后到室温。对，这个过程到室温就差不多了。对，所以就可以每个温都可以记录一下嘛。嗯，然后就可以一杯多喝。对，很划算，很划算，很划算。好，这次试试看。嗯，然后喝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喝呢？一开始第一口我还是会小小口，主要去确定它的温度。对，好了没？嗯，那温度 OK 的话呢？我们一个比较专业的方式会用啜吸。嗯，所以顾名思义就是让透过啜吸的这个方式，让咖啡进到你的嘴巴里，对，可以瞬间被雾化成非常非常多的小咖啡滴。嗯，这个原理是因为我们刚刚一再跟大家强调鼻后嗅觉嘛。对，所以雾化成小咖啡滴，你就可以用呼出去的时候去感觉它鼻后嗅觉带来的风味。嗯。所以就比一般单纯来喝会喝到更多味道。嗯，没错。好，这叫啜吸。对，嗯，其实就跟大家去吃拉面店的时候，就吸拉面很大声、是一样的道理。嗯，所以它也算是一个杯测师的专业技能。嗯，对。那如果一般消费者刚开始学这个，他如果用的不顺畅的话呢？嗯。就可能会呛到，不是认真的，我们自己以前也会被呛到。嗯，好，那我觉得还是就是杯测，它是让我们用一个更方便、更轻松去认识咖啡的一个途径，所以千万不要因为这样觉得有压力。嗯，包含像我们在正式的一些评鉴场合，每个杯测师有的人选择啜吸，也有人选择不要啜吸。嗯。所以基本上，如果你觉得啜吸对你来说太陌生了，很不自然，那你可以先就是选择一样，像妈妈炖汤一样这样子，就吸一口，也是可以的。反正你只要喝到味道，能够因为这个过程然后感觉到更多的味道都很好吗？都很好，都很好。那甚至像我自己在杯测的时候，我第一轮会用啜吸去抓它的风味跟香气余韵嘛。嗯，我第二轮、第三轮我要抓它的酸质跟它的甜感的时候，我会采用不要啜吸的方式，而是直接让整个汤匙的咖啡液很均匀的散布在你的舌面，因为酸跟甜比较不需要嗅觉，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所以它其实都是一种方法。
对，能够协助你可以喝到不同的层面的味道。对，所以大家都可以试试看，可以一轮错一轮不错，或者说你如果不会错，你也可以不要错。对 ，OK， 好，重点是喝到味道。找到你觉得最自然的方式。可以，好，所以从高温，然后搭配可以的话搭配一点错息，然后一路就是边喝边记录嘛，对，边喝边记录。那记录的部分呢，是要我们要有什么面向吗？还是说，自然随性就好？其实如果大家一开始你对于风味比较有兴趣的话，你可以试着抓出三个，它在风味上面的表现，那可以是水果，可以是坚果，可以是任何你想象到在你风味资料库里面有的东西，所以比如说像现在在台面上，我可能会写这个可能有所谓的带核水果，就是桃子啊、李子啊，那这个可能有花香，那你就开始慢慢这样来练习，一开始可能是觉得有花香，第二步你越喝越多了，你开始有点感觉了，可以细分了，可以细分了，白色的花，粉红色的花，然后再进一步，白色的花有很多种，对，茉莉花，野姜花。金银花，金花永远不懂，没有这资料库。对，所以就是慢慢的去享受这中间的乐趣，然后跟人讨论，我觉得很酷。我有一次跟香港朋友说，这个有金金芦笋汁的味道，然后香港朋友完全不知道我在说什么，没有喝过，没有喝过，赶快去买一杯给他。对，那是香港啊，对。然后我们几个台湾朋友都说，对啊，都有金金芦笋汁啊。然后把那个香港咖啡是定在那边，他很困扰，因为他没有喝过。所以像我们有出国出差的时候，我们一定都会去逛当地的市场，就是试试看当地的东西。对，建立风味人的好时间。没错。然后你跟就是其他国家的杯测师才不会鸡同鸭讲。对，我以前有碰过香港咖啡是跟我讲过，这是有碳酸味，是可乐吗？碳酸水，碳酸气泡水。气泡水的意思，对，他说碳酸味。那我就从小我们从小没有喝什么喝气泡水啊，那可能香港他们从小喝大，所以他语言就是用碳酸水，我就挺问号的。但是从此以后就记住了，就那一次，那一次以后我就记住了什么碳酸的味道，马上重去买一打。对，这有时候沟通很好玩，就是如果大家好几个朋友一起来做杯测，那个语言哈乱七八糟程度真的很好玩，对，因为每个喝到的感官经验不太一样嘛，而且你就会进步的更快，因为每就像你说每个人感官经验不一样，你就可以很快的去拓展你的那个资料库，对，所以有时候也不要怕就是大胆说，然后像现在这个温度，它的那个水蜜桃的味道就会越来越明显，好，谢谢。喝一下，有人带我就随便喝一下。它很特别，它是在一个科班的雨林产区，就是以前瓜地马拉都觉得是坚果嘛。那像你透过杯测，你就会发现啊，像这样的果酸就会跳出来。因为平常你自己一个人在家，要你冲五杯咖啡，还在同一个温度一起喝，这实在太难了。但是你用杯测，你就可以用很轻松的一个过程，同时感觉到不同。那像我身边很多就是喝黑咖啡的朋友，他们无法抓到那个黑咖啡的风味或感觉。你带他们这样杯测几次，就没有比较没有伤害，有了比较就有感觉，他们就可以知道说，真的，一样都是黑咖啡，可是喝起来真的不一样。这是日晒啊，这不是艳阳，这是偷验，偷偷验一下，它是帕卡马拉。所以它的层次非常非常丰富，我感觉起来偷眼。这一家的庄主呢比较重口味，他们的庄主，他们的庄园有140年的历史了，他在安提瓜叫卡佩提洛。其实也是蛮好玩的啦，就大家来讨论一下。对，如果你喝到一些奇奇怪的味道，要相信自己嘛，对不对？询问一下，对啊，有时候说不定你一些经验就累积上去了。对，有讨论就会有更多的火花。所以我们就一路这样喝到低温，然后呢一路记录嘛，然后就是大家讨论一下，然后自己思考一下。对，这样的杯测流程就完成，对不对？就完成了。不过其实我觉得，既然都来跟大家分享杯测了。我们还有一些更有趣的，是大家后续还可以再去发挥。比如说其中一个是做配方。那我们杯测的时候，这五杯都是单一个批次的咖啡嘛？对。可是你看这几年在世界上的一些潮流，不管是 WBC 或 WBRC， 有越来越多的选手他通过配豆的方式，打造一个更棒的综合的效果。所以像有时候我们杯测，我们就会像这样拿着一个小杯子。
然后去看，像你刚刚说发现这个它的艳阳，味很重，它可能味道很重，那我可能想要找一些像这个可能甜感比较，酸质比较明亮，或者是这个甜感比较厚实，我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想办法去让它配一下，自己搭 GBG， 然后因为就是汤匙那个分量都一样，所以你就知道这样配起来，你很容易去抓那个比例，而且他们又是一样的萃取的方式，所以这种方式是大家比较少见的，对，好，来个一比一，有变好喝吗？对，它就会有味道，有甜，有酸，有尾韵，对，你就可以去做很多有趣的实验，所以你喝到喝一喝喝烦了，就玩一下。对，去交叉一下，欸，可以找到每一支的特色，然后可以去探讨他们的配方比例。对，这真的不错哦。对，你就可以帮你女朋友量身打造一支属于她的咖啡。哦，不用了，这个会被剪掉吗？对。OK， 还有吗？还有什么有趣的？另外一个有趣可以玩的就是。因为其实像就是 VVE 学长的观众们，大家对于萃取一定都很熟悉。那杯测它就是一种完全浸泡的方式。对。那它还是有一些变体，比如说随着时间过去，我可能会想要看看它现在在这个时间点这个温度，如果我加重它的萃取，会发生什么事。所以比如说像这一支，我觉得它可能酸很明显，但是尾韵没有那么厚，我想要看看它可以有什么变化。对。我就这样子把它搅一搅。哦，还再去让它第二次萃取，对，增加它的萃取。就是中温、高温、低温都可以。对，都可以。就是想在任何局部。对对对对对，去加强，或甚至像有时候我们碰到那种样本烘得太浅，那个后半段都出不来的时候，我们也会这样拉拉。所以其实也没关系嘛，对不对？也没有关系，只要你觉得可以适度调整，适度局部去碰触一下，也可以去玩一下，然后喝一下差异性。对 ，OK， 好。差蛮多的。那像现在它的就是中后段就会比较完整一点，那你就可以更可以想象这支豆子在你冲煮的时候它会出现什么样的样貌。所以其实这些都是我们在杯测可以调整，对，可以去玩的，也不用这么一板一眼。不用啊，不用。对，就是你想到可以什么玩就去玩看，反正就是增加你的味觉经验，没错。然后有没有建议大家，什么时候我们可以多久练一次，或者说怎么样？我觉得还是以就是你可以最舒服，然后下去调整，就是这个时间，然后也看你手边的豆子的豆况有哪一些豆子在，就是你可以下去做。我自己喜欢的时间是在早上，就是一早起来的时候，然后你可以用杯测，这个时候你的感官会最清醒，但是我比较两极，我要不就是一大早。不然就是半夜，就是夜深人静的时候。OK， 对，好，那讲完了。OK， 好，其实杯测这个事情大家不要想得太复杂哈。虽然今天朵老师讲得很详尽，但是的核心就是我们这样一致，然后专心的，然后甚至去享受它，去玩玩看，就是你味觉一定会进步的啦。只要你有练，一定有进步哈。那你有两只也好，三只也好，自己一个人或者家人朋友一起来都很好。反正多讨论一定会做进步哈。所以其实。鼓励大家看完这部影片，不要想太多，就去杯测，你一定会进步的。OK， 那我们再次谢谢朵儿为我们大家做分享，大家快去练习哦。好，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